夜上受降城，闻笛，七言绝句，唐·李益。回乐峰前沙似雪，受降城外月如霜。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征人尽望乡。夜上受降城闻笛，唐·李益。回乐峰前沙似雪，受降城外月如霜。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征人尽望乡。这首诗就是一个有声有色有景有情的微电影。回乐县的烽火台下，无垠白沙似雪一般，受降城外月光如霜，霜与雪都是冷冰冰的东西。李益不写一个寒字，却让这幅边地画卷透露着寒意。接着李益又给他配上了一段芦笛声做背景音乐。在唐代，笛声常常与边塞相思紧密相连，笛声唤起了大家的乡愁，士兵们纷纷起身远望家乡，于是这幅静态的画面动了起来。李益真是一位超棒的导演。